来，好像在偷瞄我，让我心里的小鹿转过来转过去，不行了，这样下去不行了。这个女孩长得还不赖，我鼓起勇气走过去，跟她好嗨的浓得像苹果，难道被我的热情吓坏了？求求你抛个媚眼来哄哄我逗逗我，不要假装不理不睬，其实我很好相处，来认识一下嘛。寂寞男人的悲哀，为什么我总是没人来爱？我是不是要主动，要勇敢，不要怕？也许这个女孩她也想要，也想要。一点点的女孩看过来，看过来，看过来，可没人理，可没人理我，我左看右看，上看下看，可没人理，可没人理我。我想了又想，我猜了又猜，原来每个女孩都不简单。算了，回家吧。回家吧。